转载自百家号作者，网池中超第19轮前瞻榜首四强优势明显，有望全胜一方，为保级死可建业本周中超一周双赛。在周中进行完第18轮联赛后，中超各队马不停蹄的开始准备周末的第19轮比赛。全部八场比赛在2018年8月18日周六和8月19日周日两天内进行，由积分榜的前四名组成的冲超集团将分别出战，四支球队优势明显，有望取得全胜齐头并进。中超第19轮对阵形势和比赛时间如下图，领头羊北京国安将做客丰台体育中心，客场挑战迁入北京才两年多的北京人和，这场北京德比必然会让北京人和主场的上座率创历史新高，排名积分榜首的北京国安士气正盛，升班马北京人和还没有彻底摆脱降级困扰，两队实力相持悬殊。北京国安本场取升级无悬念，积分榜四席的山东鲁能客场挑战副班长贵州恒丰，两队本赛季首次交手时，贵州恒丰在客场爆出大冷门，客场的2-0力挫实力强大的山东鲁能，取得赛季首胜的同时也让对手3连胜开局，戛然而止遭遇赛季首败，一场胜利没有让贵州恒丰摆脱降级困扰，一场失利也没有击碎山东鲁能的争冠雄心。再次交手，少帅李霄鹏必然会全身心准备避免悲剧重演，当山东鲁能打起精神出战时，贵州恒丰主场落败基本已成定局，积分榜第三路上海上港客场挑战积分榜倒数第三。注：按照中超联赛规程，同分球队比较预备队战绩，但在赛季尚未结束时，重庆斯威暂时凭借净胜球优势排在同积16分的大连一方前面的重庆斯威，客场作战的上海上港已经取得2连胜。头号射手吴磊与大牌外援们状态火热，重庆斯威虽然在上轮客场闷平江苏苏宁避免了连败，但两队实力差距明显，为夺冠出尽全力的上海上港客场获胜几率更大。积分榜的第四的广州恒大主场迎战土豪球队天津权健，卫冕冠军在客场被长春亚泰击败后迅速做出调整，上轮客场5-0狂胜河南建业，重新进入冲击八连冠的正轨，由塔利斯强、高拉特、高林和保利尼奥等组成的豪华攻击线火力强大。相比之下，土豪球队天津权健近期事故不断，威特塞尔和莫德斯特两位外援相继离队，帕托本轮将累计黄牌停赛。本场唯一能出战的外援是韩国人全敬元，在没有外援主力后，天津权健根本无法在客场抗衡卫冕冠军。另外，天津权健也可能为了备战亚冠主动放弃，面对只有一位亚洲外援的天津权健，广州恒大获胜基本板上钉钉。中超实时积分榜如下，积分榜第五的江苏苏宁客场挑战积分榜第七的天津泰达，虽然外援前锋特谢拉伤愈复出，但黄子昌随中国 U23 在男足出征雅加达亚运会，大将吉祥也因伤缺阵，两队实力无限接近，本场比赛打出任何结果都不算意外。积分榜第六的上海申花客场对阵排名第11位的土豪球队河北华夏幸福，从实力上说这又是一场胜负难料的比赛。积分榜第八的长春亚泰富越秀山客场挑战积分榜第10的广州富力，积24分的客队只比主队多两分，长春亚泰取得2连胜后暂时甩开降级区，而遭遇3连败的广州富力已经一路跌到积分榜下游，两队实力接近，但主场作战的广州富力取胜欲望更为强烈，获胜可能性稍大。积分榜倒数第二的大连一方将坐镇大连市体育中心体育场，与倒数第四的河南建业为保级展开死磕，两队各有一员大将累计4张黄牌停赛，大连一方少了中场组织核心盖坦，河南建业缺了防守核心恶汉队长顾超。积分榜上，河南建业积18分，大连一方积16分，只要获胜就可以跳出降级区的大连一方必然会全力死拼，本场比赛胜负难料，但激烈程度肯定是火花四溅。